时值北宋年间，国运昌盛，宋帝大寿，各国使臣纷纷进入中原进献宝物。西夏王偶得传说中可助飞天的碧落羽衣，为与大宋建交，特将宝衣进献宋帝。宋帝命梁王前去接收。停！来者可是西夏清源世子与长河郡主？正是。尔等又是何人？此乃我大宋梁王，特在此地迎接宝物回朝。我兄妹二人奉我王之命，将我西夏至宝碧落羽衣作为寿礼献给宋帝。祝大宋皇帝鸿福永享，大宋国泰民安，我宋夏两国能够永世交好。碧落羽衣所在何处？正在这铁棺之中。大胆！一派胡言！相传七彩之城，穿上即可飞升成仙的碧落羽衣，怎么可能在一口死棺里面？尔等莫非是假冒使者？我兄妹二人奉命前来送礼，何来有假？难道你看不到马车上的七夏王旗？特寿之礼竟然放在铁棺，实在属是不祥之礼，是何用意？王爷，且容我道明原委。这碧落羽衣乃是天物，需用大厦之物承载，我等运送之人才可承受宝物之万福。梁王若是不信，开棺验宝便是。南宋年间，有提刑官宋慈，其断案如神。宝庆2年，破金陵无头飞尸案；宝庆8年，在江陵断13大盗案；又在绍定4年，平庞太师王灭门惨案，为百姓所称奇。其断案重视获取物证和案情的推理，案情一信未决，必反复深思，对于细节疑点必加以推敲，反复斟酌，其所在巡查州县皆被之为雪渊禁地。大哥，来了！大哥，这是棺材啊！这也太不吉利了。是大哥，捡几个棺材有损咱的威风啊！就是，哎呀，谁车上拉着宝贝会写着“宝贝”2个字啊？等着让咱们解啊！依我看，这就是西夏人的精明之处。可是这也太……哎，闭嘴！少说话，不干活！开始干活！干活！哎呀，走！算一算，时辰也差不多了。尔等何人呢？此路是我大姐。大哥，他们怎么跑得比
兔子还快！我看这都是棺材，哪有什么公平啊？我就不信有人这么倒霉，一次死全家。宝贝肯定在棺材里，给我搜！大哥，这棺材是空的。你说的宝贝在哪啊？真真假假，虚虚实实。我就不信这4个全是空的。开那个，走。动了，大哥，扎实了，大哥。怕什么？老子什么鬼没见过？哈区区的死尸，你把它给我剁成肉泥。哎呦！把它给我围起来！哎呀！大爷，饶命啊！大爷，就你们这种货色，还学人做山贼，影响小爷我睡觉也就算了，还敢公然抢劫朝廷贡品，你们真的活得不耐烦了呀！魏后出来了吗？哎，出来吧，都解决完了。云松，你把那几个家伙押回衙门，交给郝大人。我又要去找你家公子了。知道了。好你个宋子啊！我替你以身犯险，你在这里躲清闲？怎么还没打够啊？你就不怕是哪个武功盖世的劫匪打得我满地找牙？几个不成气候的毛贼，怎么伤得了我们少将军呢？哼，这还算句人话。鱼烤好了，吃吧。手有长进啊！你这刀是用来解剖尸体的吧？便连刀刃锋利，精细之处操作方便，用来剔鱼刺再合适不过了。等一下，你洗了没有啊？你说呢？你，宋晨，你个王八蛋！快走吧，后面还有大鱼呢。宋晨，你说的什么大鱼啊？别管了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哎，别又叫我抓小毛贼啊！官家深沉，普天同庆。西夏王派世子、郡主2人来我大宋押送贺礼，官家亦与西夏修好，为表重视，特命梁王前去接应。可谁成想，梁王王爷，他竟命运当晚，那嫌疑最大的西夏世子暂被禁足。可此时我大宋与西夏情势微妙，官家担心强行禁足西夏世子会破了两国情谊，故特命宋大人前去断案，务必在最短的时间内破获其案，给两国一个交代，不然我大宋和西夏恐有战事啊！咱家口谕已经传到，有劳2位大人了。是，微臣领命。
情况？怕是有人要你宋大人的命啊！在楚少将军面前要我的小命，想多了吧？连个人都留不住，还不是让他跑了？还不是为了救你家公子啊！再说了，他左肩也中了小一掌。哎呦，那结果还不是一样？你好了，别和小孩子见识了。这刚来此地就遇到刺客了，这官家还专挑难啃的骨头给你砍啊！不管了，去宝室看看。于松，真的假的？你亲眼看见了？当然了，那还有假？我是真的瞧见了他飞上了天。你不信啊？你问王大，当时他也在场啊。你们都看见了？二位客官，当然看见了，来壶上，还是我先发现的嘞。那天呢，那个人穿得很漂亮，唰的一下飞上天了，浑身都冒着光。我怎么觉得事有蹊跷？哎，听说梁王飞仙时穿的雨衣是西夏进贡之物，难不成？我也听说，那雨衣来路不明啊。哎，既然是贡品，还能是什么阿杂之物啊？我听说那是从一个商朝大墓里挖出来的。二位客官，哎呦，不是说那是天女飞天落下来的衣裳吗？能这么说？那可是给上面的。可这要是知道了，那可不是犯了忌讳。小点声。哎，若不是梁王先穿的雨衣，那飞天的是……哎，吃茶吃茶，这些不该咱们讨论的事儿啊，莫要多嘴。哎，对对对。当今官家贤德，这天老爷呀，都换出雨衣为咱们官家做寿了。哎呀，来，吃。哎，你说刚刚他们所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普通百姓都会想得到，西夏皇帝怎么会如此明目张胆？现下边关吃紧，宋金关系一触即发，西夏自保还来不及，应该不至于干这等差事。于松，公子，你看，这里呢，便是当日梁王案发的客栈。吾有客栈，有儿当其无，有点意思啊。公子，这里便是案发地，时间紧迫，只查到这里还住着大理国来送的使臣。给点吃的。啥？给你吃的。道长，谢谢。哎，云松兄弟。这位便是我家公子，提刑司宋慈宋大人啊，参见宋大人，小道玄色，贵客上门，有失远迎。道长客气啊，初到宝地，多多叨扰了。臭死了！哎呀！大胆！你是何人？你可知我是长河郡主的贴身侍卫？狗仗人势的东西！可知这是我们大宋的土地？你们是谁？为何要多管闲事？回郡主，这位是大宋提刑官宋慈宋大人。你就是大宋皇帝派来查办我兄长案子的提刑官宋慈？见过郡主，朕是下官。这位是我大宋少将军楚天阔。少将军年少气盛，郡主切莫一般见识。我们西夏人直爽，说话不爱拐弯抹角。日期已到了，那就赶紧办我兄长的案子，我们兄妹二人也好回西夏复命。这地方，我真是一天都不想多待。下官定当尽力而为。如此刁蛮任性的郡主，也能派来做使者？八成是来我大宋择选夫婿的吧？小心人家抓你回去做西夏驸马爷。我呸！小爷就是一辈子不娶，也不娶这么个品行的郡主。哎，我说你这乌有客栈的掌柜面子可不小啊，什么客人都有。小道不敢当，这间铺子是10多年前师傅所建，师傅道法深厚，广结善缘。师傅家羽化后，小道才蒙了祖义。道长谦虚了，可否带我二人去看王爷和贡品？小二，哎，去通知军爷，提刑大人到，让军爷速去阁楼。大人，请随我来。有了，道长。
这位是大理国的廖将军，奉命来贺寿的。半月前于此住下，只是他夫人得了顽疾，说是治不好了，也就带出来散散心。请帮二位。参见将军。这位是宋慈宋大人和楚天阔楚将军。二位大人客气。将军，快去把夫人的药取来，别耽误时间。是。啊，是奴婢笨手笨脚啊，不碍事，莫怕。道长好手艺啊！只山叶粗人，会一些编织之术而已。有劳道长。夫人的药讲好了，去取来便是。走吧。二位大人，有礼了，请。将军是受伤了吗？将军若是不嫌弃的话，让末将帮你看一看。陈年旧伤了，不劳少将军。下官刚刚接手梁王一案，如有叨扰，将军见谅了。宋大人有事，不妨直说。敢问王爷事发当天，将军是否在客栈呢？没有，我当时在驿馆安排贡品运送，驿馆的小官都可证明。那将军夫人可有同行？夫人身有顽疾，自来到这里便很少出门，更不可能参与此事。大人，小刀可以作证，夫人平日极少出门，夫人营役事务都是女使在帮忙操办。夫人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我见云霞半晌未归，方才外面嘈杂，我担心出什么事。有我在，别怕。夫人，夜深露重，还是早些回去休息吧。将军，这位是夫人吗？正是内子。夫人，这位是大宋的提刑司宋慈宋大人。扰了将军和大人的雅兴，我先回去了。无妨，夫人，既已来了，便一同喝点茶吧。夫人好茶艺啊！我家将军偏喜大宋的点茶，又不喜欢侍女的手艺，我便学了来。将军与夫人当真是恩爱和谐，羡煞旁人呢。夫人身体不宜长久吹风，也到了该服药的时辰了。本将军就不叨扰宋大人了。给将军添麻烦了。大人可是怀疑廖将军夫妇？在尚未定案之前，无论是谁，皆有嫌疑。大人所言极是。末将是王爷的随行侍卫长李九墨，参见提刑大人。王爷到此之后，便将贡品放在阁楼之上，并挂了铜锁。现在钥匙在君爷手里。小道先行告退。有劳道长。请。请。好特别的香味啊！少将军好本事。我们家王爷素来喜欢熏香，每日穿的衣物若无提前熏香，便不会穿。可能是我们王爷身上遗留下来的。王爷还真是喜好特殊啊！开棺吧。好。将军，钥匙交由我来保管吧。
好，走去看王爷遗体。宋大人，末将先行告退。有劳将军了。他这是江，死前便是这一副表情，死后就会僵硬，定了刑。哎，你说不会真有什么九天玄女之类的吧？死了还带着笑？哪里有什么神仙妖怪，无非是人怪力乱神罢了。切，对对对，宋大人说什么都对。你试探出什么了？哦，对，那个玄色左肩无伤，应该不是他。但是那个廖将军，我有点拿不准。官家大寿，各国来朝，如今正值多事之秋，有人从中作梗也不好说。双手放松，无抓握，指甲无异物，死前没有搏斗痕迹。哎，那个西夏郡主嚣张跋扈，清源世子定然也不是什么省油的灯。你说会不会就是西夏人派人跟踪我们，然后杀人灭口啊？也不是中毒啊。你看我干什么？好好好，真是一个字都不愿意说。没有重伤，也不是中毒。那他是自杀？一个人想自杀是不可能不借助外力的。谁？大人饶命啊！大人饶命啊！这是怎么？是谁如此大声喧哗？宋大人，这半夜三更的，你们这是在干嘛？我兄长的事情处理的怎么样了？郡主言下之意，难道有刺客不抓吗？哪儿来的刺客？大人，小人不是刺客，也不是故意偷看，小的是齐家的管家，姓齐。齐家？啊，回大人，城里里面的确有一个齐家，曾听师傅说是望族，好像是给皇室和望族们做华服的名门世家。你为何来此地？大人，我是为碧落羽衣而来。那羽衣本是我齐家之物，大人切勿将此带离此地呀！胡说！碧落羽衣乃我西夏皇帝献给大宋皇帝的寿礼，何时成了你们齐家之物？郡主且听他说完。你这样呵斥他，他怎么敢往下说呀？他口出狂言，辱我西夏，我继续让他胡言乱语不成？郡主海涵，且先听他说完再定罪也不迟啊。大人，小的所言句句属实啊！老人家请起，请慢慢说来。大人，那羽衣真的不是助人成仙的仙衣，而是被诅咒了的索命衣呀！当年我齐家少主就是因羽衣而死，欺负上下几十口人，死的死，被流放的流放。但凡与他有关的，都没有好下场啊！你是说齐家的没落与羽衣有关？大人，你信小人之言，切勿将那碧落衣带离小城，否则会引来大祸呀！都说今夏欲有联盟之意，此时你们大宋皇帝大寿，西夏还送此非义之物为贡品，是何居心？一派胡言！廖将军可是血口喷人，还有你们先是不分青红皂白就将我哥哥软禁，现在又污蔑我们西夏，你们又是何居心啊？郡主莫气，我大宋绝无半点怠慢之意，只是王爷如今死因不明，世子也无法自证清白。容郡主让我调查清楚，还世子一个清白。好，我便给你3日时间。3日之后，如果再查不出真相，我们西夏也不是好惹的。报应啊！报应！齐家是报应，辽王是报应，泄露了天机也是报应啊！你倒是说的详细一点啊！报应！大人，老者把手
报应啊！今夜不宜早晚，有劳道长安置一间厢房给他，明日再上。报应啊！随我来吧。报应！叨扰将军了，明日若需配合，还望将军见谅。宋大人有礼，如有用到本将之处，尽管开口。唉，哪一个都不是省油的灯。暴雨之前，必将雷声滚滚。公子，公子，出事了！参见大人，我早起巡防，门已被撞开。我进门巡查，便是如此情景。这梁王当真是喜欢收集奇珍异宝，便是这熏香都非凡品，经久不散。一刀断舌，血液倒流，窒息而死。莫非真是老管家昨晚说了不该说的，遭此厄运？公子，难道真有报应一说不成？报应二字如果公道，便无需刑狱之事了。云松，交代你的事有消息了吗？回公子，这家客栈原是10多年前一个名叫吴飞的云游道士所开，可3年前这位道长病逝了，自那时起就将这家客栈交给了这个玄色。打听到齐家之事了吗？现任县太爷是新调任过来的，并不知道当年所发生的前旧事。这个衙门里有一个老主簿，听说当年与齐家家主有一些交情。他可说了什么？这个老主簿不知是年纪大了忘性也大，还是揣着明白装糊涂，没问出什么来。你是说怀疑这家客栈？尚未定案之前，谁都有嫌疑。做好记录。走吧。哎，你后面有什么打算？听故事呀。听故事？哎。县治重地，何人闯入？老主伯莫要惊慌，本官宋慈，奉皇命调查梁王一案。哦，哎，莫要多礼，只是询问事情罢了。老朽一定知无不言。敢问您在任多久了？30余年了。那您可听说过古沙镇有一个齐家？大人问的可是那个做华服的工匠齐家？正是啊。年轻的时候是有那么一家齐家，10代做华服的工匠。不过早几年那齐家已经成空壳了，好像是那个齐家少主日夜钻研什么仙服出了事儿，穿着那件仙服啊飞升了。当真飞升成仙呢？嘿，什么成仙呢？老话说就是一人得道，那齐全便跟着升天。但是那齐家后来还不是满族灭门抄家的，要如老朽说呀，那就是做衣服入了魔才是。那主簿可知当年齐家被灭门，所为何事？老朽年逾古稀，这些事儿好像是上辈子的事儿了，实在是记不清了。老主簿，你掌管县治户籍，记性不好则还是得，莫不是故意有错隐瞒？劳烦大人，给我点时间，我翻阅县志怎么样？那劳烦主簿了，明日我2人再来。恭送大人。告辞。
照我说呀，那老主簿肯定知道些什么，就是故意不肯告诉我们。你既已知道，又何必自寻烦恼？那你就不查不问了？他不是允了吗？明日再去，等着便是。宋慈啊，你当真是一点都不着急啊？还剩2日啊！你告诉我，你到底知不知道线索？别急，马上来了。公子，这是什么？重吗？这不是廖将军后院的茶果吗？你俩拿这个干什么呀？是啊，尝尝。云松，今日够慢的。好了，公子，我下次注意。哎，我说，合着你俩查半天就查了这个呀？嘘，小点声，别让人听见了。好了好了，我家公子啊，上午去调查廖将军夫人今日的行踪，我去了驿站。案发当日，廖将军从未离开过驿站。去调查夫人之时，在他身边的侍女那儿听说，夫人近日并不怎么进食，只是买了这些东西才会多吃一点。可是这些点心都是当地才有的特产。然后呢？廖夫人很可能便是当地。就因为这些茶果？一个人即便隐藏的再深，他的语言和习惯都会藏着过去的记忆。廖夫人的茶点记忆便是如此。我家公子猜的应当没错。据我所知，当年廖将军出使中原之时，据说也是这沙漠这一带。廖将军回来之时，便带着这位夫人去寻访名医。这次将军带他出去，应该也是为了寻医求药去了。可以呀，云松，这么短的时间查出这么多，出师了呀？还不止呢。我去驿站之时，听说当年齐家少主齐鲁之事，并不是什么飞升成仙，而是受到了什么诅咒，被那羽衣勾了魂魄，坊间到现在都没有传闻。据说当年是被梁王压了下来。当年齐家之事，梁王也有所参与。对，公子。当年这个梁王与齐家差点结成亲家，齐家少主被羽衣勾了魂魄，之后齐家灭门之事，估计8成与梁王也脱不了干系。怪不得这么大一个家族被灭门，一点民间风声都没有。不过这羽衣既然跟齐家有关，可怎么又和西夏扯到一块去了，还成了贡品？难不成西夏真动了什么不该动的念头？西夏如果有暗害之心，干嘛用自己的贡品？对了，当年廖将军出使中原之时，正是20年前，也就是那时，梁王也在这个小镇待了一段时间。之后，齐家大变，这当中必然有我们不知道的牵连。云松，你也累了，去休息吧。是，公子。你说会不会是那廖将军和梁王积怨已久，趁此机会痛下杀手？廖将军不是一直在驿站吗？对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廖夫人。廖夫人装病，趁此机会掩人耳目。你说一个重病之人，谁会怀疑吗？一切没有证据的时候都不可以下定论。反正所有关键都与羽衣有关。宋慈，你看，那不是那个蒙面侍女吗？她去哪儿了？走，去看看。好。走吧，放河灯没什么好看的。哎，你看，走。你要干什么？姑娘，没事吧？宋大人，你怎么在这儿？
碰巧路过，没想到遇到此事啊！多谢大人救命之恩。不必客气。姑娘，你这是在干嘛呀？回大人，这是奴婢家乡的习俗，月圆之夜放出河灯，可以为已过的家人祈福。再过几日是本家家主忌日，夫人身体不方便，奴婢替夫人操办。廖夫人的家人都不在了吗？夫人在遇到将军之前是个苦命之人，夫人一家遭奸人迫害，夫人也险些没命，多亏了将军相救，夫人才得以新生。没抓到吗？跑了。此人对地形极其熟悉，肯定是事先有所准备。无妨。敢问姑娘，廖夫人可是本地人？大人怎么知道？大人怀疑我家夫人？姑娘是夫人的家山使女。方才你说，在河里祈福是你家乡的习俗。看这一河的河灯，想必这里便是你的家乡吧？还有，你说廖将军救廖夫人，可是在20年前的古沙镇。夫人身患顽疾，绝做不出害人性命之事。姑娘莫怕，我什么也没多想，你只需回答我是或不是便可。奴婢与夫人确是古沙镇人，夫人与将军相识也的确是20年前。那姑娘可曾听过齐家？奴婢一介贱民，并不知道什么齐家。大人如果没什么事，奴婢就先回去了。夫人还等着服药呢。路上小心。还没问完呢。这廖将军一家一定有嫌疑。不过，这廖将军如果是黑衣人的话，那为何要刺杀自家婢女啊？我心里也有大概，只是缺少一些证据。是谁啊？一切尚无定论。又是这句。我好心提醒于你，你竟如此不识好歹！你辱我夫人名节，还要我感谢于你？郡主真的误会了，小刀与性命发誓，绝对无任何越轨之事。你们中原人讲究敢做敢当，如此阿杂之事都做了，还讲什么清白？你血口喷人！如若你不是个女流之辈，今日我便杀了你！你敢？且慢！宋慈，你倒是来评评理。我撞见这小道士和廖夫人的奸情，好心告诉廖将军，他却怪我侮辱他夫人名节，还要杀了我。郡主一口一句，别人一句，自己却不注意言行，不觉得有何不妥吗？你，道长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大人明鉴，方才夫人到了服药时间，我见云霞姐姐一直未来取药，怕药放久了，过了时辰影响药效，我便亲自送了过去。当时只有夫人自己在房间，我等夫人喝完药便出来，撞见了郡主，郡主便说我与夫人有苟且之事。如若没有苟且之事，夫人出门为何要拉着你的手？刚才夫人晕眩，我怕夫人摔倒，便上去搀扶。为了狡辩，你怎么说都行。我看此事简单，将军，将夫人请出，误会便可解除了。夫人得知此事，气急攻心，险些晕死过去，方才缓过来，此事不宜再打扰她。宋慈，还有1日便到了期限，如果定不了我兄长的罪，便放了他，否则边关战事再起，怪不得我们西夏。宋大人，本将就不与你闲话了，先回去看看夫人。将军请便。道长可是一直在这大堂之中？我给夫人送完药之后，就来到大堂，遇见在此等候的郡主。那将军是何时回来的？将军来过不久，郡主正发难于我，宋大人就回来了。没多久。宋大人，如果没有别的事，小道先行告退。也不知道哪家二郎如此命苦，要和这长河郡主和亲。少将军和郡主也很般配啊。我呸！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是娶你，我也不娶她。你还有这种想法呢？哼，你想得美啊！老实说啊，这个长河郡主骄奢放纵，树敌无数，我真担心她会出什么乱子。能出什么乱子呀？还能上天不成？真上天了！
天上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啊？那么大一个郡主，你没看见吗？啊，快走快走！大人，这可怎么办？将军怎能从后院回来？我在后院里喝茶，看到天上有异象，出来看看。走。宋子，你看这脚印。诸位，阁楼会议成为凶杀现场，还望等候一下，切勿沾染是非。看这脚印，只有郡主一个人。这郡主难道会穿墙不成？进去一看便知。看这脚印，当真只有郡主一个人。这镜子是不是被人动过？好像是被人动过。应该是郡主来的时候不小心碰到了吧。身体还有余温，肌肉也未僵硬，死后不足半个时辰。淋过雨水，应该是大雨之时进来的。同样没有中毒迹象，身上并无伤痕。岂不是跟梁王死的一样？很可能是同一人所为。那到底是怎么死的？差一点点，就差一点点了。什么差一点？公子，公子，不好了！公子，世子出来了！滚开！放上去！楼上案发现场，你不能上去！世子莫要冲动。下官宋慈负责办理梁王一案。管你是谁，我妹妹现在怎么样了？世子，郡主明镜。是谁？是谁杀了我妹妹？你，一定是你，廖振坤！定然是我妹妹撞破你夫人的奸情，你才杀了她！世子，事情尚未定论，切莫做不可挽回之事啊！你们不相信我，进我的族，我都忍了。可如今我妹妹这样，要我如何忍？除非你把她交由我处置。郡主出事之时，我一直在后院散步，怎会出现在阁楼之上？凭你的身手，完全可以杀完人以后快速回到后院。这阁楼的钥匙一直是宋大人掌管，并且这么多人都只看到只有郡主一个人的脚印，我又是如何杀了他的？若有心杀他，你自然办得到。世子这是要强加本将杀人之罪，你西夏一而再再而三的侮辱本将，我大理国也不是如此好任人欺辱的。不然就是你是这家店掌柜，钥匙你定然有留存。各位大人明鉴，这锁是王爷所设，王爷出事之后，钥匙一直在君爷手里，我从未经过手，何来留存？大人您说是不是？是，钥匙确实在我手里。世子，遭逢此事，内心焦急，下官等人万分理解。但如今……好，宋慈，既然你负责这个案子，那我就给你1日时间。1日之后，如果无法给我一个定论，别怪我西夏无情。哼！那世子也太欺负人了！1日，就1日，该如何破案？这不是欺负我们家公子吗？哼！你这么用力踩干嘛？溅我一身泥水。你看我这衣服脏的。你刚才说什么？看我这衣服脏的。上一句。你这么用力踩干嘛？溅我一身泥水。用力踩水，溅起泥沙。对呀。哎，公子。
你在看什么呀？脚印。脚印怎么了？他告诉了我谁是凶手。不着急，等我定了死因，告诉你们。你真是要急死我呀你！梁王死时已久，错过了黄金时间。可是郡主不同，如何在短时间内做到无外伤、不中毒、不窒息的自然死亡？这是……雨松，把我工具取来。好。你这是要开颅？这或许是他真正的死因。你到底还有多少奇奇怪怪的验尸招式啊？又是开颅又是开腹的，你都可以出本书了。出书也不错呀。嘿，你还当真了？公子，就是这个味道。梁王身上是这个味道，老管家身上也是这个味道。我家公子说的没错啊，少将军这个狗，这个鼻子还真是挺灵的。宋慈，又是你在背后说我坏话。去哪儿啊？去看梁王。梁王这根当真是巧妙，如果不是先发现郡主那根，真的很难发现。这香味，我好像从没闻过。云松，将白色粉末全部取下。可老管家就并未被这银针所刺啊？难道凶手不是同一个人？也未必啊，说不定是因为老管家的死不值得做出飞天幻象。毕竟一个老管家的死也很难引起别人注意。唉，死因是找到了，可飞天幻象是怎么做出来的？杀人动机又是什么？你说的这个他到底是谁啊？洗干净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哎，宋慈！哎，宋慈，你跟我说说，你到底怀疑谁啊？廖将军？廖夫人？世子？小道士？哎，宋慈，这……宋大人，道长有何事啊？我让人准备好了热水，为宋大人和少将军沐浴驱寒。小道长有心了。客气，随我请吧。哎，道长，道长这伤，这是我小时候的伤，我也记不得了。敢问道长，您师父可曾说过你的身世啊？师父捡到我的时候是2、3岁模样，当时我一个人蜷在草丛里，应该是家中遇难，和家人走散了。师父看到我的时候，以为我死定了，可谁知，在师父悉心照料的情况下，我又活了过来。那道长切莫辜负了师父的一片苦心啊！大人莫要误会，我与廖夫人有过几面之缘，夫人很随和，只是单纯的希望她可以好起来。本官没有误会。敢问道长，可知夫人得了什么病啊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，但天气冷，夫人就咳得更厉害了。咳这么厉害，莫非不是痨病吧？不会的，
夫人的使女都很健康，廖将军也没有避讳，想来不会是老疾。谢过道长好意了，本官还有事要办，告辞了。啊，我怎么不知道你还有别的事啊？师教，明日早起献药。献药？献什么药啊？宋大人，进展如何？本将也不能再耽搁，要赶回大理国了。心里有数了，可还有细节需要求证。将军，可识得此物？哟，姑娘这是怎么了？大人恕罪，奴婢实在碰不得夫人的定神散。乱说什么胡话！姑娘莫急啊，方才你说的是夫人的药。宋大人，不用为难他了。莫非廖夫人才是凶手？并非这样，我之所以不说，就是怕你们会误会到他头上。这定神散在中原很少能见到，要在漠西一带才可以高价买到。这药是给病入膏肓之人止痛所用，可还有别的药剂？服用后会产生幻觉，让人心生愉悦。夫人近2年身体越发不好，只能用此药缓解痛苦。多年的顽疾了，伤了体子，治不好了。听闻夫人是将军早年在古沙镇救下的。是啊，当年我路经古沙镇，在官道上遇到他们主仆2人，想来应该是从火场里逃出来的。能撑到现在，已经算是奇迹了。我觉得这些人都和20年前的案子有关。天哪！楚将军竟然发现了！哼，这线索也太明显了。嘿，你什么意思呀？我告诉你，我自己有我自己独到的见解。谁家的肥猪真晦气！这黑纸鸢有什么好看的？快走吧，都什么时辰了，一点都不着急。你自己耽误的。来酒。金楼上等的女儿红，老主播果然是懂酒之人啊！大人们客气，老朽何德何能？您放开了喝。老主播您酒也喝了，昨日答应我们的事，可曾查到？查到了，查到了，我这就给您拿去。你看。这就是当年那个失火，还有抄家之罪的记录。讲起来啊，我和齐家的老爷子多少还有些交情，现在也想起来一些了。昨日还什么都不记得，今日便有些交情，感情是这9重的交情，比齐家老爷要深。大人这是哪儿的话？我就是年岁已高，哎呀，这脑袋不听使。大人莫要见怪。少将军就爱开玩笑，还有劳您说一下齐家之事呢。那时候梁王来到古沙镇月余时间，不知道怎的，
他看上了齐家独子齐鲁，便想将自己的庶女嫁给齐鲁为正室。这齐鲁家里有一个侧夫人，并且还育有一子，两个人很是恩爱，本来要抬侧室为正室的。那梁王知道这事儿吗？知道又怎么样？他想嫁女儿为正室，这齐鲁不答应。为了这事儿，惹得梁王十分不高兴，着实还闹了一阵。后来齐家失了大火，那火烧了2天2夜，侧室和孩子也烧死了。从此齐鲁就跟丢了魂似的，整天打造仙衣。那仙衣也沾了魔性，将齐鲁的魂魄勾了去。为了这事儿得罪了梁王，他觉得自己没有面子，于是就抄了齐家，治了齐家的罪。按照老主簿说的，我查到了这些。齐家大火之时，齐恒才3岁。谢过老主簿，那我们先告辞了。老伙计呀，你的冤要沉冤得雪喽！宋大人，一日期限已到，可以定论。本将军已经知道凶手是谁了。谁？正是廖将军。少将军说笑了，本将与梁王和郡主无冤无仇，怎会是凶手？是与不是，将军脱下衣服，我一看肩膀便知。本将征战沙场多年，这左肩有伤，也不是了不起的事。单凭这伤，少将军如何定论？将军怎知那黑衣人左肩有伤呢？我和宋慈初到客栈那晚，你故意夜里练拳，为的就是让我们发现你并无伤势。其实将军惯用的应该是左手，我没有说错吧？你倒是说说，我为何跟踪你们？我和宋慈初到镇上，你心中有鬼，怕宋慈将你揭穿，所以你就监视我们。之后我们在河边遇到你那侍女，你又再次出现，是因为什么？因为你想制造黑衣人与你一方无关的假象。如若你是黑衣人，没必要对自家人动手。哈哈哈哈哈！宋大人果然名不虚传，是我又如何？那梁王镇守西南多年，强国民之名高，本将军心疼大宋边民，与他起过数次摩擦，大宋皇帝却视而不见，他死有余辜。那你为何杀我妹妹？我说过，如我夫人这死，就算他是郡主，那又怎样？他口无遮拦，嚣张跋扈，就该为他的任性付出代价。少西夏郡主还敢口出狂言！来人，绑了押回西夏。是。将军，夫人。廖振坤，你给我站住！夫人。好浓的定身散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郭亮服用定身散中毒，脖颈处没有按压伤痕，是自愿服下。梁王与郡主之死，都是妾身所为，莫要再伤及无辜了。我与夫君原本举案齐眉，夫妻情深，
却不想齐家乡与梁王结亲，逼着齐路休了我。只因为那梁王之女不愿与人共侍一夫，我本以为齐鲁会为我争取，可没想到齐鲁竟然狠心的将我和恒儿搁置在别院，不再理睬。更没想到的是，别院忽然起火，我不相信这么巧，这场大火就在我住进去不久才出现意外。云霞为了救我毁了容貌，可怜我的恒儿葬身火海，只留下我一人。这么多年我苟活于世，就是为了寻得一个报仇的时机。齐家没了，但在我有生之年等到了杀死梁王的机会，就让这段恩怨随着我的死结束吧。西夏郡主实属意料之外，怪就怪在他撞见了我的秘密。这一世，我唯一有愧之人便是将军。将军待我恩重如山，妾身这副残躯实在无法报答将军。若有来世，妾身定当半年左右。我也只知道，我无法代替他在你心中位置。我只求余生让你不再受苦。今生无法护你周全，何谈来世？玄色道长觉得此事应该如何？依世子之见，此案应当如何定夺？罪妇胆敢杀害我西夏郡主，虽死但仍不足泄愤，尸身应当碎尸万段。我看谁敢！我看谁敢动我母亲！我便是死也要拉她陪葬。母亲，我知道你是为了保全我，才替我背下罪名，走向死路。可你知道吗？我也舍不得看你含冤而死。你母亲本以为你并不知晓身世，但觉察你为齐家所做之事时，便已经开始筹划今天之事了。我本以为我替你挡下，便可还他平安，他真傻，他到底还是不愿欠我。谢大人对母亲的怜惜之情，这份大礼，请和来世再报。宋慈，你何时知道我的？郡主出事那天，你的身体半湿半干，想必是因为肩膀上扛着被定神伞迷晕的郡主吧？这也解释了为什么郡主的尸体上背后的雨水远多于身前。可是当时，在场所有人都看到，这地上只有郡主一人的脚印。你怎么证明这是玄色背着郡主，而不是郡主自己走进来的？郡主身材娇小，所踩出的水花必然不大。将军可还记得那一日的脚印？那正是玄色穿着郡主的鞋。想制造只有郡主一人脚印的错觉。可他并无阁楼钥匙，他是怎么进去的？一名出色的华服匠人，连首饰都可以做得入微精细，更何况一把简单的钥匙呢？可他并不是华服匠人啊。道长既是齐家之后，家族的技艺又怎能不会呢？他们的编织手艺经常与丝线打交道，所以在手指处会有很厚的手茧。宋慈宋大人果然观察入微呀。那你又何时知道我是齐恒的？20年前齐家大火，齐家小公子齐恒火中丧命，同年你师父便捡到了你，没多久便回到了古沙镇，时间上太过巧合了。你的伤也是那时候留下的吧？还有便是，老管家之死确实是自杀，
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他便是为了帮你坐实雨衣的诅咒，让世人皆以为他是因为泄露天机而死。老管家死的时候，你也在场吧？因为心疼他割舌之苦，便用了定身散。也唯有齐家后人才会心疼。说了这么多，我妹妹到底是怎么死的？银针入炉，将沾有定神散的银针刺入炉内，便是郡主和王爷的死因。我查过镇上唯一能买定身散的药店，因为定身散的特殊性，每一笔交易掌柜都会记录。几年前齐鲁病重，你购买过不少，根据他的死亡时间，定然是你。其实很多年前，我早就从老管家的话语中无意间猜到我自己的身世。几年前，父亲仙逝，他将所有告知于我。其实20年了，父亲每天活在自责中。他年他为了保全我和我母亲，佯装冷落我们的样子，就是为了保全我。可谁知道那丧心病狂的梁王烧了我们家的别院，害死我父亲。梁王得知传说中我父亲制作了能飞天的宝衣，便让我家交出碧落羽衣。其实那碧落羽衣是我父亲给母亲抬正式的礼服，我父亲不舍得交出来，给了他一件假的，并将真的羽衣为母亲做了一个衣冠帚。梁王得知后，都杀我家满门，毒我家所有人。父亲本来万念俱灰，就一死了之。可老管家带来消息，说云霞姐姐将母亲救了出来，并被将军救走。老管家拼命把我救了出来，让父亲才有了一丝求生的希望。这20年里，父亲多少次想去找母亲解释，他不敢去见母亲，他怕母亲不原谅他，至死不敢相见。夫人一直在等你父亲，他想亲口告诉你父亲，他想要的并不是什么权衡之计，而是同甘共苦的陪伴。你们这幕戏唱的着实感人，可我不是来看戏的。宋慈，那最后一部飞天幻想是怎么做到的？世子请稍后。李将军在，将廖将军和玄色道长关押牢房，听候发落。是，来人，拿下。是。别碰我，我自己走。世子，请移步室外。我说，你们宋慈宋大人到底在搞什么鬼？快看，宋大人上天了！宋慈，宋慈，你没事吧？你看看，你吓死我了，我以为你上西天了呢。放心吧，我好好的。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那天我在停尸房内巡查线索的时候，无意间发现了这个小机关。打开之后，发现了一个小孔，与铜镜正对着。用蜡烛照射出屋内的景象，再用镜子接入小孔，投到屋外障碍物上，便形成了飞天幻象。可是，这屋外并没有可投射的物件。
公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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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样？这便是投射的障碍物了。一开始我也没有想明白，直到后来见到黑色纸鸢和路边树上被线勒住的痕迹，才破解了这个手法。玄色也是利用这个纸鸢座完成了飞天幻象。朕真该学学你宋慈那个什么开颅手法，好好看你宋大人脑袋与常人有何不同。什么案子到了你手里都不是问题。上穷碧落，下黄泉，两处茫茫皆不见。罢了，这齐家也算是可怜，赐他们一家三口合葬一处。可是，这碧落野衣原本是件充满情意的稀世珍宝，现在却也是一件凶衣。留在世间，着实晦气，处理了吧。是。说来也是讽刺，为了一件衣服，竟然害了如此多人性。自古人心，贪念最难平复。也许对齐家来说，这已经是最好的结局。